不知道，为什么？所以我用浮贴，老师说用浮贴啊。对啊，我说为什么不要在这里？为什么？要在这里。因为那个这个地方的空白啊，是有气的串联，我们这个叫圆形的气，方形的纸，是符合阴阳对比的，就是易经嘛。所以方形的纸要圆形的气，这里目前都很好，这里很好。哎，糟了，断掉，气断掉，被这个斜向的把它阻拦了，气下不来。所以印章最适合在这里，叫接气。让这个孤独的这条线，因为这个印章呢形成一个面，就是我说的素描的，把它画一片。啊，因为这边有点空，明白吗？所以这要补在这边。明白吗？你放在这里只增加这个重量，因为你这个就产生空间的连结，这些线这些面也连在一起了，就像下棋一样，你把它包围住。OK， 这很重，天糟糕了，一个老天超大的一个石头在天空，你会喜欢吗？好像压在你的头上一样，明白吗？所以这里千万不要有任何的线，放在这里气就导引下来，成功把你这个斜线做一个连结，要回去成功，听明白吗？这个很难啊，所以你要贴在这个位置左右。好，但不能贴在这里。等一下，你不能贴在这里哦，贴在这里糟糕，就不要气，这个气呢就流通，就死掉了，就流走了。所以大概要在这里，比它高一点。正好这边过来，它承接，让它挡住就对了。它这个有一个，或者是你的签名，其实这里可以再高一点。再高一点，那如果这高一点，它帮你挡了，其实你这个印章就低一点。总之你要想办法，让它的气能够流通，然后补气，印章也好，落款也好，都是帮忙补气的。你做到那些，全部远远看，很完美的融合了，你会说不出那个感觉，但它是融合了，那就是成功的。所有的字最成功就是远远看刚刚好，可是呢，你可以发现它超多超多的矛盾，超多的变化，超多的粗细高矮宽窄大小写正快慢的对比，超多的，那你觉得哎，好厉害，怎么办得到？我们就要那个东西。